各位朋友，你看看现在多少老人家，年轻时拼命挣钱，老了却把钱全送给了医院。每天早晨起来，第一件事不是呼吸新鲜空气，而是趴在床边咳个不停，咳得脸红脖子粗，恨不得把肺都掏出来，最后也就吐出那么一点点粘稠的痰。你以为这是小毛病，你以为买点止咳糖浆，用点西医的喷雾剂缓解一下就没事了，这是在自欺欺人。很多病人一进门就抱怨胸口总像压着块大石头，气倒不上来，喉咙里总有吐不完的痰。问痰是什么颜色的，说是白的，有时候是黄的。再问抽烟吗？抽了30年了，直接告诉病人，咳出来的哪是痰啊，那是身体里的毒，是深藏在肺脏底部的老痰。医亦同源，要用物理现象来解释医理。家里的烟囱用了10年20年，内壁上是不是结了一层厚厚的黑漆漆的油垢？那油垢是用清水冲一冲就能干净的吗？绝对不可能。肺其实就是一个大烟囱，每天呼吸的雾霾，抽的烟，厨房里的油烟，甚至是生闷气憋的那口恶气，最后都会在肺里转化成痰。这些痰刚开始是稀的，没在意，随着时间推移，在体温的烘烤下，它们变得越来越黏，越来越厚，最后就像强力胶一样，一层一层的贴在支气管壁上，贴在肺泡深处。这就是老痰，它就像老旧烟囱里的油垢，经年累月，直到最后会堵塞生命的通道，让人连一口顺畅的呼吸都成为奢望。这也就是为什么很多老人家到了晚年稍微动一动就喘得厉害，甚至最后要靠吸氧机过日子。那样的生活有尊严吗？那是给孩子添麻烦，那是守不住养老钱。西医只会开止咳药，或者是扩张支气管的喷雾，在尼斯看来，这就是在盖子。肺里已经塞满了垃圾，不去清理垃圾，反而把报警的铃声关了，这不可笑吗？咳嗽是身体在自救，是阳气想要把毒素排出来。一吃止咳药，阳气被压下去了，垃圾就永远留在里面腐烂发臭了。中医的伟大就在于要揭盖子，要把这些盘踞了10几年甚至几十年的深层毒素从身体内部给逼出来。很多人问，肺底部的老痰手够不着，药也难化，到底该怎么办？不需要花1分钱，也不需要去吃什么灵丹妙药，要用的是声音的震动和气机的压力。肺是华盖，是人体所有脏腑的遮阳伞。肺主皮毛，肺开窍于鼻，如果肺里全是垃圾，皮肤会干枯，免疫力会像断崖一样掉下来。所以这第一章就是要给诸位敲个警钟，千万别瞎折腾，别把小咳嗽当成无伤大雅的事，肺已经到了必须大扫除的时候了。如果不清理这些陈年老痰，就是晚年最大的安全隐患。接下来会详细教大家如何用一个神奇的声音，配合一个特定的动作，像用刷子刷烟囱一样，把肺里的脏东西彻底清空。这种方法古人用了几千年，是真正的古传养生秘法。讲讲西医看不见摸不着，但却实实在在护着命的物理频率。很多人去医院检查，拍个 X 光，做个 CT， 医生告诉肺部没大问题，有点炎症，吃点消炎药吧。那机器是死的，它只能看到肺部已经形成的病灶，却看不到气机的堵塞，更看不到那些像强力胶一样粘在气管深处的陈年老痰。为什么西医查不出来？因为西医看的是形，而中医看的是神与气，一意同源。天地间万事万物都有它的振动频率，家里的玻璃杯如果遇到特定频率的声音，它会自己碎掉，这就是共振。老祖宗发现人体的5脏6腑也对应着不同的声音，这就是古传的6字诀。今天要讲的就是专门对治肺脏的秘法，匪字诀。非这个字发音不是扯着嗓子喊，而是要像秋风吹过竹林时那种细微而绵长的声音，是从牙齿缝间缓缓吐纳出来的气息。在中医五行学说中，肺属金，在5音中对应的是商音，而非字的发音正是商音的代表。当准确地发出这个声音时，身体里会产生一种奇妙的共鸣，这股特定频率的音波就像一把特制的柔软而有力的刷子，会沿着肺经一路向下刷洗。肺经起于中焦，向下联络大肠，再回过来穿过横膈膜进入肺脏。所以发出的飞音，它的振动能量是从中焦发起，顺着经络的路线，将那些牢牢粘附在气管壁上，甚至是肺泡深处的陈年老痰一点一点的震动松解。要想象一下，那音波就像是微型的超声波清洗器，在肺部进行深度保洁。那些几十年抽烟积攒的烟毒，
那些常年炒菜吸进去的油烟，平时怎么咳都咳不动，但只要频率一对上，他们就待不住了，就会从深层浮上来，这时候才有可能把他们咳出来。这就是中医的智慧，不靠外力药物去硬化，而是靠内在的震荡去疏导。别瞎折腾吃什么洗肺药了，药物进了胃，要经过消化吸收，最后能到肺部的药力微乎其微。但声音不一样，声音的震动是瞬间到达，直接作用于病灶。只要你掌握了这个物理频率，就等于给自己的肺请了一个终身保洁员，这比买什么昂贵的保健品都管用，原理已经讲透了。这不是迷信，这是高等物理，是人体科学。我行医看诊这么多年，见过无数病人，一进门那个脸色发青发暗，走2步路就得扶着墙大喘气。通常问一句话，抽烟吗？要是说抽了几十年了，就知道那个肺早就不是红色的了，而是像个被烟熏了20年的老腊肉，黑透了。我讲一个真实的案例作为基准了。曾经有个老先生60多岁，是家里的顶梁柱，这辈子没别的爱好，就是爱抽那2口，平时有点咳嗽带点痰，总觉得岁数大了谁不咳2声，这叫长寿咳。结果呢，有一年冬天感冒了，那口陈年老痰受了寒，一下子把气管给封死了。送到医院的时候，人已经憋得满脸通红，医生想用吸痰器帮，结果那痰粘得像强力胶一样，吸都吸不动。最后进了 ICU， 全身插满了管子，一天几万块钱的医药费往下砸，孩子在门外哭得撕心裂肺。这就叫老了遭罪，给孩子添麻烦。后来告诉儿子，咳出来的那些白痰黄痰在中医里叫浮痰。什么是浮痰？就是像河面上飘着的枯枝败叶，容易清理。真正要命的是深藏在肺脏底部支气管最末端的老痰。这种老痰像什么？就像前面说的，那是老旧烟囱里结了10几年的油垢，硬如磐石，黏如树脂。平时的咳嗽根本触及不到它，只有当身体最虚弱，气机最乱的时候，它才会跳出来锁住喉咙。中医讲究一个整体观，肺主呼气，肾主纳气，肺负责把气呼出去，它像是一把大遮阳伞覆盖在脏腑之上。肾负责把吸进来的气接住，引向身体的深处，一呼一纳必须相互配合，这口气才能喘得匀，喘得深。肺里要是塞满了老痰，这把伞就撑不开，肾也接不到气，到最后每一次呼吸都只在喉咙口打转，这就叫气短，这就是生命力萎缩的征兆。还有一个老太太，平时不抽烟，但做了几十年的饭，厨房的油烟长年累月吸进肺里，形成了另一种油垢，总觉得胸闷心慌，去查心脏也没问题。这是肺积，是那些油垢把气路给堵了。讲这些不是为了吓唬你们，而是要让你们明白，守住这口气就是守住养老钱，守住尊严。想不想在80岁的时候还能带着孙子在公园里散步？想不想不给孩子增加负担，不把辛苦一辈子攒下的钱全送给医院？如果想，就要学会接下来要教你的逼毒大法。这不是在做戏，这是在救命。当那些黑灰色的老痰被亲手逼出来的时候，才会发现原来顺畅呼吸的感觉是那么美好。接下来的内容就是价值万金能救命的真传。很多人以为练功就是在那摆摆样子，那是自欺欺人。真正的功夫是动作、呼吸、音波与意念的4位一体，一定要按照每一个细节去执行，错了一点效果就打对折。下面我要拆解的匪自诀不仅能清肺，更是调动全身阳气的法宝，千万别瞎折腾，一定要按照每一个细节去执行，错了一点效果就打对折。首先找个空气清新的地方自然站立，双脚分开，要与肩同宽，双膝要微微弯曲，保持一点弹性，千万不要僵硬的锁死。这种微弯是为了让气血能顺畅地流向脚底，全身要放松，双手自然下垂，眼睛平视前方，心里要静下来，别再惦记家里那点琐事。接下来动作要配合呼吸，将双手掌心向上，从身体两侧缓缓向上抬起，这个过程要非常缓慢，想象手掌正轻轻托着一团无形的充满能量的球，随着双手的上举一直抬到头顶的最高点。在整个上举的过程中，要用鼻子缓缓的均匀的吸气，尽情的打开胸腔，感受清新的空气充满了肺叶。这个吸气要吸满，要吸到觉得自己快要炸开了为止，这时候肺经才真正被拉开了。当双手抬至最高点时，吸气也应达到最饱满的状态。此时脚后跟
要配合着慢慢离地，用前脚掌和脚趾支撑身体。别看这一个小动作，踮起脚尖的瞬间，脚底板1/3处的涌泉穴就被激活了。肺主呼，肾主纳，肾经一动，肾气就向上升腾，去接引肺里的气。如果只练呼气，不点脚尖，那气就浮在表面，深入不到肺底。这一步是为了让身体内部形成一个从下往上的支撑力。现在开始发音，嘴巴微微张开，留出一条细细的缝隙，上下牙齿轻轻合拢，舌尖要抵在上牙龈的内侧，然后开始缓慢而均匀地将气通过齿缝吐出来，同时发出匪的声音。这个匪音要像春蚕吐丝一样，越绵长越均匀越好。吐气的速度越慢，音波在肺部产生的震动就越能深入支气管的细微之处。那些粘在管壁上的老痰，就是在这绵长的飞声中被震得松动浮起的。这是最关键，也是99%的人都会漏掉的一步。大多数人发完音，手一放，脚跟一落地，就以为结束了。告诉大家，那样练100遍也白搭。真正的排毒是在感觉肺里的气已经全部吐完，嘴巴闭上的那一刻才开始。当气吐尽了，嘴巴闭上，要立刻做以下2个动作：提肛，就像强忍大便一样，用力将肛门括约肌向上向内收紧，缩腹；小腹用力向后背贴，同时口型继续保持匪的样子，但不发声。这时候身体里没有气了，但通过提肛和缩腹制造了一个强大的由下而上的内在压力。这股压力就像一个活塞，会把那些被震松的老痰从肺的最底部，从那些平日里根本够不着的角落硬生生地顶上来。要坚持这个无声之匪至少10秒钟，直到感到喉咙发痒，或者有一股热流向上涌。这时候可以放手，落根顺势大声咳嗽，把那一团团脏东西彻底喷出来。建议初学者每天早晚各练1次，每次做5到6遍，别贪多，要精，每一遍都要做得踏踏实实。见过很多老烟民按照这个方法练，练到第4、5天咳出那种黑灰色的带油垢的痰，他们自己都吓一跳。那就是还债，把过去几十年欠费的债给还清了。真正的健康不在于吃了多少人参鹿茸，而在于这口气通不通。只要把这古传的非自觉练对了，肺脏就会重获新生。当你开始认真练习非自觉后，身体必然会产生一些反应。很多人因为不理解其背后的原理，常常会感到困惑甚至恐慌，以为是自己练错了，或是身体出了什么新毛病。其实恰恰相反，那些看似不舒服的现象，正是身体正在好转，毒素正在外排的捷报，是好事不是坏事。这就像大扫除，当灰尘被掸轴扬起来的时候，整个房间看上去是最脏最混乱的，但只有经历了这个过程，空间才能真正变得窗明几净。最常见的反应就是咳嗽，明明没有感冒也没受凉，但怎么一练完就开始咳个不停，甚至要咳出痰来才罢休。这说明肺里的痰动了。那些原本像强力胶一样粘在支气管壁上的老痰，被音波震动和负压冲击给松动了，它们开始向上浮起，刺激呼吸道，所以会咳嗽。这是身体主动的排异反应。白痰像泡沫一样，这多半是寒痰，黄痰质地粘稠，这通常是热痰，灰黑色粘痰，尤其是抽了几十年烟的人咳出这种发暗带油感的东西，那就是沉积了10几年的毒垢，不靠这种深层吐纳，他一辈子都出不来。练着练着眼睛开始发酸流泪，这不是泪，也是在排毒。中医讲肺开窍于鼻，但其液为涕，与眼泪的生成也息息相关。当肺里的浊气被清理，气机通畅时，相关的孔窍也会随之打开。同样的，流出清水般的鼻涕或是连续打喷嚏，说明鼻窍被打开了，正气正在将盘踞在里面的风寒邪气向外驱赶。有人练完会放屁或打嗝，这跟肺有关系吗？关系大得很。肺主肃降，脾主运化，当练习时调动了全身气机，脾胃的浊气便会顺势向下排出，这代表中焦瘀滞的气被打通了，是通畅的表现。如果有高血压、心脏病，练完觉得头晕，这时候动作就要放缓，提肛的力度也要轻柔，不要一口气憋得太猛。可以先从每次3遍开始，让身体慢慢适应。练完之后，大多数人最明显的感受就是前所未有的轻松，好像胸口的枷锁被打开了，呼吸变深了。这就是浊气去生轻盈的真实体验，不是在减肥，是在为生命减负，这是在还债。还过去几十年抽烟、熬夜、饮食油腻、
情绪憋闷所欠下的健康之债。讲了这么多，知道年纪大了，记性可能没那么好，怕转头就忘，这人啰嗦，是担心练错了。在结束之前，在最后带大家快速复盘一遍这救命的几个招数，记准了，这可是保命的本钱。非自觉的核心就在这几个动作的配合上，缺一不可。站姿要松，双脚与肩同宽，膝盖微微弯曲，别像个木头桩子一样杵在那儿。吸气要满，手往上拖的时候，鼻子吸气要吸到胸腔完全打开，这是在拉开肺经。脚尖要点，一定要点起脚尖，激发涌泉穴，让肾气上来接应肺气。发音要绵，那个飞的声音是从牙缝里挤出来的，要细要长，像蚕吐丝一样。绝招在最后，气吐完了，嘴闭上，提肛缩腹，无声飞，这是逼出肺底老痰的最后一根稻草，一定要坚持至少10秒钟。记住了，如果练完想咳嗽、流眼泪、打喷嚏，那是好事，那是身体在谢你，在帮把毒往外赶。常跟大家讲，这世间最好的风水不在别处，就在自己的人心里。今天学到了这个救命的方法，自己身体好了，这叫独善其身。但更希望大家能有一颗慈悲心。身边是不是还有很多老同学、老邻居，每天也在那咳得天昏地暗，他们可能还在迷信药骗子，还在遭罪。中医讲医者仁心，但传播健康也是一种修行，强调分享的功德，这就是中国人的智慧。当把这个简单有效的功法分享给身边的人，让他们也能顺畅呼吸，也能守住那点养老钱，不给孩子添麻烦，这就是在为自己和家人积累福报。这世界有一种逻辑叫赠人玫瑰，手有余香。磁场好了，心气顺了，家里的风水自然就好了。只要这口气调理好了，往后的日子舒坦着呢。好了，今天就聊到这里。练习完这招非自觉之后，喉咙里有没有什么特别的感觉？是在咳白痰还是黄痰？在评论区告诉我。如果觉得尼斯今天讲的对有帮助，请动动手指给点个赞关注。每一次转发都是在为自己积德，也是在把古传的国学智慧传承下去。把这个视频发给老伴老同学，大家一起健康。记住了，活着就要有尊严，顺畅呼吸。从今天开始，愿诸位气足神完，百病不侵。我们下期再见。